这已经确定了，从四个月变成一年的服役役期。可是，如果里面的训练内容没有，我进去还是除草、漆油漆、踢正步，那能干嘛呢？因为台湾的年轻人几次民调不愿意当兵的原因，是因为怕浪费时间。那么最大的改革是，我们以后陆军的每一个班都有一个所谓的无人机的操作手。因为从乌克兰跟亚美尼亚、亚塞拜然的战争发现，无人机非常好用，壕沟的时代已经这个等于说过去了。那么除此之外，过去一年打不到六发，从现在开始，新兵训练中心两个月的期间，不管自愿役还是义务役，全部都直接把86发。提升到160发，一年的义务役至少要打800发以上，那很够。这个我赞成。各式各样的这个训练呢，以后阿兵哥不会只有打步枪，你这个班，你这班所有的武器，还有包括红针火箭弹跟刺针飞弹、标枪飞弹，你都要学。以后的阿兵哥啊，每天都很忙，因为你每天都在学新的东西啊。